之际。地底世界之雾影占婆第十集。也许倒霉真的是一种永远都不会错过的运气。就在小分队绝对逃入野人山之际，阿翠在电台中收听到了最后一条信息，从印度洋登陆的热带风团浮屠正逐渐北移，前锋已经逼近野人山了，其规模之剧烈，来势之汹涌，为近30年来所罕见。司马徽等人在缅甸作战多年，曾不止一次地见识过热带风团带来的灾难性后果，他们很清楚这到底意味着什么。原始丛林中危机四伏，比起鳄鱼和巨蟒来，更多的威胁来自于各种各样的毒蛇毒虫，而在深山密林中行军也是一件十分困难的事情，几乎每一步都要用砍刀伐山取道才能通过。基于这些原因，水路就成了最为快捷有效也最为安全的路径。但热带风团的侵袭必定会使山洪泛滥，不仅无法利用纵横交错的河网，而且山中的低洼沟壑地带也会遭受突如其来的洪水冲击，变得异常危险。野人山并不是一座山峰，而是一座山脉的统称。数亿年前，这里曾经是地壳能量集中释放，构造活动频繁强烈的危险区域。作为喜马拉雅远古造山运动的产物，它西临伊洛瓦底江，北接高黎贡，南控博古大平原，形同一个沉睡的巨人，横横在缅辽中三国之间。缅共游击队被困在了沼泽和原始丛林交界的狭长地带，只有向北穿越野人山才能够接近中国边界。司马徽的手中根本没有地图，他为了避免迷失方向，本来是计划沿着水路溯流而上，但热带风团带来的狂风暴雨一定会引发大规模的山洪爆发，如果逆流而上，只能落得个被洪水吞噬的可怕结果。即使选择避开水路，转道在山脊上行动，也会遇到塌方和泥石流所带来的巨大威胁。如此一来，就连仅有的最后一线希望都破灭了。不过司马徽也很清楚，无论怎么样都是走向死亡之路，只是看其终点在哪里结束而已。他又在心中掂量了几个来回，觉得还是死得离祖国近点好，于是吩咐众人尽快打点好行装，并且让罗大海炸毁掉军用无线电，然后就毫不犹豫地动身出发了。缅甸是个历史悠久的古老国度，近代曾经被英国殖民者统治了近百年，在第二次世界大战中，英国人、美国人、中国人、日本人像走马灯似的在这里轮番上阵。好不容易摆脱殖民主义获得独立之后，缅甸国内又爆发了旷日持久的内战。当初缅共家底子最厚实的时候，储备的物资和军火十分充足，连迫击炮、火箭筒、装甲车都有，各种枪支弹药更是多得难以计数，整箱整箱的地雷和手榴弹码放得跟座山头似的，中美英日苏德的各式军械应有尽有，甚至还有当地兵工厂出产的缅甸造，能生产仿英步枪和手枪，简直堪称万国牌的武器装备陈列馆。但是普遍缺少新式武器，大部分都是以往各自战争时期的遗留之物。可自从滚弄战役惨败之后，缅共人民军一蹶不振，部队的武器弹药也开始捉襟见肘。如今司马徽一行四人除了防身的手枪之外，仅剩下两条英国造的斯梅利老式步枪，配有少量子弹，身边几乎没有任何粮食与药品。他们在没有地图和向导的情况下，一头扎进了野人山这茫茫无边的原始森林。当天翻过了两道山脊之后，地势渐渐地低了下来，丛林里的各种植物也变得越来越茂密浓郁，几乎找不着落脚的地方。人走在其中，抬起头来看不见天空，
如果不借助指北针和罗盘，就根本辨认不出方向，仿佛进入到一个幽闭的天然迷宫。四人只好不断利用猎刀劈开重重的藤萝开道，行进的速度被迫放慢了许多。这片广袤的原始丛林有着一亿两千万年的生存史，它分布在群山环绕的低谷之间，沉静平稳地呼吸着。因为受到四周近百条水系的覆盖，使得闷热潮湿的气候终年不变，也无风雨也无晴。密林里生长着形形色色让你可以想象得到和根本想象不到的热带植物，种类数以千万计，在双眼的视野范围内几乎完全看不到两株相同的植物。参天蔽日的老树干交错，有些乔木甚至高达八九十米，由于树荫厚重，密林中的空气也显得格外阴沉，淡淡的烟霭在丛林中弥漫，不时能见到古树上栖息的巨蟒，那叫不出名目的毒蛇昆虫更是所在皆有。茂密的丛林与河边不时有鳄鱼出没，手中还有成群结队体型庞大的蝌蚪，真不知是要演变成蛤蟆之后会有多大个头。饶是司马徽等人久经沙场，胆气不凡，身处在这墨绿色的生命走廊之中，也不免有些耸立畏惧之感。四人不敢有任何大意，尽量回避有可能遭遇的种种危险，可眼中尽被深绿所染，脑中所想也已迷乱，都如所看到的丛林古树盘根错节，却又于浑浑噩噩间蓦然清醒，真真切切地感受着大自然的永恒无边，与自身生命的短暂渺小形成了强烈的反差。这种来自灵魂深处的震慑，压迫得他们呼吸都不顺畅，心思多不灵光，只好时时停下来辨别位置。根据司马徽以往的经验，再这么走下去，很容易迷路，还是找条溪水河流作为参照物最为稳妥。他们向前走了一程，就在密林中见到了有一条宽阔的山溪，宽约数米，水流潺潺，是平静安宁。这条山溪的水质格外清澈透明，能看到溪底都是五色石卵，灿烂若锦，水藻摇曳，是波光粼粼。司马徽看了看附近的地形，水浅的地方比较安全，咱们先顺着这条溪流往上游走，等风暴来了再到高地上去。他在闷热潮湿的丛林里走得久了，肩口头上隐隐发痛，一看都化脓发臭了，但眼下没有药品，就算烂掉了也理会不得。见到溪水冷冽，便当先走过去，想要拆掉绷带清洗伤口。可还没等司马徽接近溪水，卡尔维克突然之间就窜了上来，他拦腰抱住了司马徽，冲着他拼命摇头，脸上都是惊慌畏惧的神色，嘴里哇里咔啦的不知喊叫着什么。罗大海拎猴子似的把卡尔维克从司马徽身上揪了下来，怒斥道：新一弟，你小子瞎咋呼什么呀？我看你跟着我们净添乱，你是老自己掉头回去，说不定那些当兵的看你年纪小，连身上的毛都没长全，就把你当个屁给放了啊！一旁的阿翠心知有意，急忙拦住了罗大舌头，用当地的语言为凯瑞维克究竟是怎么回事。二人说了好一阵，阿翠听罢似乎显得有些难以理解，他告诉司马徽和罗大海，星期天说这野人山里边有水鬼，凡是喝了水的人都活不了。罗大海知道卡瑞维克是说水中有毒，听了这话根本不以为然，一派胡言，没看见这溪水里还有活鱼吗？司马徽却对卡拉维克的话有几分相信，他曾跟随着文武先生学过许多本事，除了绿林手段，家传的还有一套经典秘传，俗称金不换，从头到尾全是口诀，由师父口传心授，绝不留一个字在纸面上。金不换共分为天地人三篇，天是指先天素长中八卦，地是山川地理，人则是各种象物之术，这全是他祖上起家的根本。精神微妙是涵盖甚广，被推为天下独步，一向是传男不传女，传内不传外，故有宁舍一条命不传一句经之说。这套口诀的最后几句足以概括通篇精要。
当可知其端而理其序，举一隅而知三隅，随机生变，鬼神莫测，分寸既定，任意纵横，通篇完熟，自定四海扬名。由此可见一斑，当年司马徽得手经典秘传之时，年岁还比较小，尚且难以完全领会其中奥妙，只是死记硬背地印在了脑中。直到他在黑屋废墟遇到赵老鳖，知道了这些渊源甚久的古老方术确实有些用处，才开始逐渐揣摩研习。而且最近这些年来，司马徽在缅甸也见识到许多匪夷所思之事。这边偏僻蛮荒之地，常有毒蛊降头之类的邪法，许多神秘现象都难以用常理去解释。所谓是草都有根，是话必有因，在这深山大泽之中必然多生怪物。司马徽听卡扎维克这本地本土的人说野人山里的水不能饮用，不由得立刻想到游击队溃散时，那许多人宁愿自己往枪口上撞，也不敢接近这片原始丛林半步。这其中未必就没有什么缘由，恐怕远远不只是水源问题那么简单。但不知究竟何以如此，司马徽对野人山的事情了解不多，就请阿翠再仔细问问卡扎维克，让他说的再详细些。但是一问之下才发现卡扎维克也不太清楚，只是缅北地区自古相传说那深山密林里有迷雾笼罩，是个有去无回的凶险之地，横死在其中的人既不能投胎轮回，也不会成佛，或是被打入到地狱阴曹，等待他们的只有永恒的虚无。发源或经过野人山的上百条河流，最终都要注入南边的大沼泽地，这些水即使再怎么清澈，也从来没有任何人敢喝山里的水，因为从山谷深涧中流出的溪水也早在千百年前就已经被本土人下了蛊，如果有人接触到，死于非命是免不了的，而且死后也会魂飞魄散，只有早上的露水或是死潭中的污水才可以饮用。司马徽觉得这种事儿是宁可信其有，不可信其无，只有谨慎些才能多活几世。他拍了拍卡扎维克的肩头，示意自己知道了，看来这座野人山果真是个凶险的去处，除了即将到来的恶劣天候，连溪水河流也都不能再接近了。为今之计是走高不走低，只好再到山脊上找条路。司马徽背起枪正要动身，卡扎维克又将他拽住，指着另一边的山涧，嘴里连珠炮似的说着什么，似乎是想要告诉司马徽应该往那边走。在缅北有句名言，所谓人民军队里头没有人民，缅甸共和军里边的缅甸人从来不多，倒是中国人成千上万，这也称得上是一怪了，不过总还是会有一些土生土长的当地人。司马徽和游击队中的那些缅甸战友相处时间久了，他多少也能听懂几句最通用的土语和英语。此时卡扎维克好像在说什么公路，不禁脑中一片茫然。星期天，你是说山涧里有条公路？扯淡，你是不是？深山老林人迹罕至的这个地方，怎么可能会有公路啊？阿翠告诉司马徽，星期天的意思是说，在山涧那边有一条幽灵公路。这一来，三人全都有些糊涂了。什么是幽灵公路啊？给人走的还是给鬼走的？卡扎维克的表达能力比较差，有话他说不清楚，急得他抓耳挠腮，像是忽然想起了什么，从自己的背包中翻了半天，掏出一个残破的笔记本来递给司马徽等人观看。司马徽接到手中，觉得那笔记里似乎夹着些什么东西，随手从中翻看，见是一枚军服上的臂章，上面绣的是颗虎头，底色为深绿，好像代表着热带丛林，下面还有几个英文字幕，但是早已磨损难辨。徽章的下面还叠着一张模糊发黄的黑白照片，那是大约整营几百名军人的合影，由于人数太多，显得密密麻麻，看不清细节。